伯征，你见过吗？今天就来开开眼。左下是三条白龙和一条黑龙的对杀，黑棋先动手也没用，白棋只要会收气。咔嚓一声，整个世界清静了。太残暴了！黑棋何许人也？乃是神一样的李世石，令阿尔法狗发疯的男人。李世石开始争子，白方红张纸也是奇谈俊杰。啥情况？李世石疯了吗？这明显争不掉呀！如果老红能洗把脸，冷静冷静，应该在中央补棋，就让李世石吃掉一子。白棋仍然占优，可惜红张纸热血上头，出溜一下跑出争子。哎我去，这下事大了！小白跑，小黑追，小白跑，小黑追，小白跑，小黑追。妈呀，征子失败，李世石完犊子了。可惜这只是红张纸的美梦。来了，来了，神之伊娃降临人间了。这下红张纸傻眼了，白棋尝试无意义的反击，黑棋瞬间吃掉四分之一棋盘，这还玩个锤子，咋办呀？咋办呀？只能咬牙拼了。白棋冲，明知味不好也得上。怕白棋哭吧哭吧不是罪。吃掉的白子太多，懒得捡了。白棋换个方向挣扎。结果没有任何区别，一个字，惨。太难了。白棋使出最后的逃生手段。虽然征子不利，但能拍死五个棋星，黑棋仍然大胜。李世石好手艺，征活子不放弃，神之蛙酷酷的。